都跟都跟给我倒六百块钞票。我想你哦。没有啦，但你哦，这歌台大奖哦，阿生快出来不？啊是。但你拢是得什么奖？最佳服装奖。够服啊，够服啊。老师，当过 Music Canada 的 Mother Walk Walk Can Walk。Walk Walk Can Walk。啊，当当 Walk 当 Walk。什么当 Walk？ 新加坡有当拖，国内嘛有当 Walk。你是叫我当 Walk 是安尼款行，你知无？哎，阿妈，你看不是安尼款。啊，你看叫 Penguin 不是啊？啊，是哈、哦。OK，Music，、okay, Come on，Let's go。掌声欢迎我们代表新加坡参加全球鸭鸭大赛冠军的什么 ？Sexy 哥。Sexy 哥啊！呀呀呀！要 Call in Raymond， 叫他明年再请我们来。啊，你来看我出门吗？我看我快看你出门。Superstar。OK，No problem， 我站这边啊。Ladies and gentlemen， introducing our superstar， our 创新国台。Yes。到底是谁啦？看我这边出去啦，你看，刚才在叫狗的。不是啊，你卖夹这刀。来，王母娘娘入宫。曾经代表过新加坡参加过无数次的比赛，可是没有一次得过奖。哈哈，没有一次得过奖。最后，最后，阿丽萍，你送飞吻了没有？飞吻。上来，你不搞老公。上车之后，你看后面 R A Y M O N D L L I M， yes， Raymond Lin。Oh， Raymond Lin， I love you， you to me 啊。哈？ I love you， you want me？ Same to me 啦， same to me， okay。 Same to you， same to you。我这阿婆都一个国家的。这我讲。这个 I love you， you to me。我跟 Raymond 讲 I love you， 来 Raymond 讲到等 I love you。You try， you try， you try。Raymond 一个。会知啦 ，Raymond。你讲你们唔爱看我啦，你叫我上来，我该第一次跟人家示爱一下。对啊，你勇气哈，你们，嗯，卖地里食龟，食到我阿袂歹。头先一只乌龟食起来。啊，我乌龟咩？食了。听。只熊，只啊不，我不讲。啊，只熊胖子。哎呀，我知，你是我无看，头先我有看直播哈。啊，你讲讲，你家卖迄讲什么香蕉香蕉啦？你来等我来香蕉。你来看今日穿个那香蕉无看到？红来，你是红来。Pineapple。对啊，啊，你这个是爱食卤面啊，是咩？少老家来呀。卤面的面啊！其实啊，遐尼啊热，你遐热，但是吼，因为一套衫吼，台北国拢真只贵啊，对，拢真只贵，拢是吼四位数，千。我就觉得新加坡没有 Taylor， 可能有 Taylor 在做啦，但新加坡我们比较少有做在做歌台比较少，但是就是国外哈入口货，是入口货，而且他不是普通只做衣服哦，他的帽子也是定做的哦，是哦，他眼睛也有七个哦，各个眼。没有，然后慢慢从上面各没有到停了，没有了，没有，其实我什么地方都不想割，因为我的眼睛也蛮现在流行小碎碎碎掉嘛，碎碎掉，所以我什么地方都不想割，只有一个地方想割，结果去看了医生说伤大挂了怕死，有影无伤大挂了怕死。其实我看心理医生是在 COVID 的时候三年。哦，现在还停了吗？现在还有在看。还 OK 哈、哦你不要看，不要浪费钱，你看我就好了。我看你，我就会更加烂。哈哈哈哈哈！没有，不是啦，看你这样可以帮到他。哦，我每天可以跨乌龟啊，跨乌龟啊，跨乌龟，跨乌龟啊。其实那个 COVID 的时候啊，大家都有这个心理上就是有点不平衡。对对对，因为不可以出去啊，就在家，然后这个不可以做，会不习惯，是不习惯。对，这是对的，这是对的，因为需求帮助是对的。是，所以他现在呢，走出黑暗的。是。OK 啊，因为可以看见大家啊，听到你们的掌声，就是给他最大的一份鼓励，来，掌声！无以为报，我就把。
歌送给我们的所有的观众，我也希望大家给我们所有歌台的艺人的支持啊，因为我们也很辛苦，对不对？佩芬也辛苦，听乐也辛苦啊，对不对？老师更辛苦，对，老师更辛苦，大家都辛苦哦。我一个爸爸，七个妈妈嘞。啊干嘛干嘛？哦，吓死我！我讲你老爸你厉害，吵个气流哦，哎呦！哎，真辛苦吧？所以第一首歌也是呢，这观众点唱的。点歌，三首都是点歌的。妈妈，第一首是我不懂，那个大姐也没有来，她说点唱《迎接爱的时光》，我不懂她在哪里。有啦，啊，在那里，慧慧 ，Cindy，Cindy，Cindy， 点的一首《迎接爱的时光》。对啊，常常跟我们拍照嘛。好，欢迎，谢谢培芬，谢谢。轻松的歌曲，回味一下。当我和你相聚的时候，温馨在心头。看到你那纯净的眼神，就像分手。伴同在孤单的人生多灿烂，我要离开的时光已经要寒窗，我要离开的岁月和你相依偎，我要和你紧紧把握一生一刻，爱的甜爱的希望充满新希望。当我和你相聚的时候，温馨在心头。再不会遗忘，有你相伴不再孤单，人生多灿烂，我要离开的时光已经要开窗，我要离开的岁月和你相依偎，我要和你紧紧把握爱的时光，充满新希望。